表妹提倡男女平等，小姨全职带娃，在群里抱怨她老公不给生活费。表妹说，男女平等，凭什么必须要求男人给你花钱？你为什么不给他花？孩子不是你伸手要钱的工具。我订婚要了10万彩礼，表妹说，10万？你爸妈卖女儿啊？男女平等知道吗？你这样是会被人看不起的。后来她真的找了一个讲究男女平等的老公，她却受不了了。唉，手心向上的日子真是太难了，老公每个月都不主动给生活费，这日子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是个头。晚上11点，小姨突然在家庭群里抱怨，我妈和大姨、二姨心里都挺不好受的，纷纷开口安慰她，都是这么过来的，等孩子大一点就好了。是啊，等以后能出去工作了就好了，你再忍忍，现在也没办法。他不给你就开口要，不要不好意思，就当是为了孩子。大家劝了半天，总算是把小姨给劝好了。小姨大手一挥，说道，对，他都好意思不主动给了，那我凭什么不好意思要？就算是为了孩子考虑，我也要主动跟他开这个口。本以为事情到此就万事大吉了，没想到表妹却开口了，男女平等，你凭什么非得跟男人要钱，而不是你给他花钱呢？更让我理解不了的是，你跟他要还不行，非得让他主动给你才行。笑死，现在要饭的都如此理直气壮了吗？此话一出，我们所有人都懵了。小姨才刚被我们哄好，心情还没完全好起来，听了这话直接哭了出来。小姨带着哭腔质问表妹，可我给她生了一个孩子，这2年还日夜颠倒的给她带孩子，压根都没有办法工作，那我凭什么不能跟她要钱？表妹却直接笑出了声，语气很是轻蔑，给她生孩子，女人地位这么低吗？孩子是为男人生的，你不愿意生他还能强迫你不成？还是说你是被他强奸的？呵呵，大姐，都2024年了，别搞女人还是为男人生孩子的那一套了好吗？现在男女平等，生孩子并不能作为你敛财的工具。他应该觉得自己说的很有道理吧？我只觉得恶心。男女平等指的是男女双方享有同等的权利，负担同等的义务，而他口中的男女平等却是女方要独自承担怀孕、生产、带娃的责任，而男人却连1分钱都不用付出，否则女方就是在敛财，就要被他瞧不起。表面上是平权，实则是男权。眼看小姨被他对的一句话都说不出来，我忙是开口替小姨争辩，女人生孩子是为了自己生的，那凭什么孩子要跟男人的姓？凭什么孩子长大后必须要赡养他的父亲？谈到女人生产带娃的代价时，你说孩子是为他自己生的，以此淡化他的付出；谈到男人付出的时候，你就说男女平等，生怕让他为了孩子花1分钱。侯心怡，看不出来你挺爱男啊，啧啧。我的语气满是嘲讽，表妹一下子就急了，她急忙为自己辩解道，张云，你说什么呢？什么爱男？我这是在为女性争取权益行不行？是为了让女性觉醒。我笑道，你所谓的为女性争取权益，就是劈头盖脸的骂小姨一通，把全职在家照顾孩子的她要生活说成是靠孩子敛财。侯心怡，你争取的明明是男人的权益呀。我说的有理有据，毫不留情的揭穿了表妹伪善的面具。终于，她慌了，她忙为自己找了个借口，解释道，哪有，我这么说都是为了他好，怕他因为贪财而被夫家瞧不起而已。呵，谁信呢？尤其是小姨，更是对他的这番话嗤之以鼻。小姨冷冷地道，没人瞧不起我，除了你。为我好？你对人好的方式就是骂人，那你的好我可承受不起。直到这个时候，舅妈才终于站出来做了这个和事佬。别吵了，心怡年纪小，你们让着她点。是的，舅妈没有替表妹向小姨道歉，而是以表妹年纪小为由，让我们让着点表妹。舅妈这是一点亏都不想让表妹吃啊。刚刚表妹骂小姨骂了半天，舅妈连一个屁都不放，现在表妹才刚刚落了下风，舅妈就赶紧站出来护犊子了。小姨没理她，只是发了个微笑的表情。是了，熊孩子必有熊父母，
对于这样护犊子的家长也没什么争论的必要了。表妹和舅妈这才消停。只是舅妈真的以为自己这么护着表妹就是为了表妹好吗？她真的觉得自己是在爱女儿吗？有句老话说得好，惯子如杀子。舅妈不去纠正表妹的思想，反而看着表妹在错误的道路上越走越远，这不是为她好，反而是害了她。舅妈可以在家族群让我们让着点表妹，但等表妹走上社会之后呢？她还能让社会上的所有人都让着她女儿吗？答案显然是否定的。表妹的未来着实令人担忧。说实话，表妹能说出这些言论，我其实并不意外，因为早在她高中的时候，她就已经显露出这种男女平等的苗头了。当时她在我家写作业的时候，突然问我，姐，你说这个社会为什么对男孩子们那么苛刻呢？我被问得有些摸不着头脑。为什么这么说？他叹了口气，语气落寞地解释道，我同桌的哥哥跟他女朋友谈了3年了，到了谈婚论嫁的时候，却因为他哥哥买不起房闹掰了。唉，他哥哥真可怜，遇上了这么一个捞女。我皱了皱眉，对于表妹脱口而出捞女这个词有些生理不适，而且这件事我觉得有些蹊跷。于是我耐着性子问道，他是到谈婚论嫁的时候才发现男方买不起房吗？他们谈了3年，如果她是个捞女的话，不用在这个男人身上浪费3年青春吧？莫非男的一开始就隐瞒了自己的收入？表妹一脸惊讶，看我的眼神有些不可置信。姐，你怎么能这么想？男的没有瞒她呀，我同桌都跟我说了，他哥一开始是有买房子的打算的，只不过发现房价降了，他怕现在买不划算，就先买了个车，女方这才悔婚的。表妹一副气鼓鼓的样子，似乎被悔婚的不是她同桌的哥哥，倒像是她自己的亲哥。我哭笑不得的戳了戳她的脑门，然后将道理掰开了，揉碎了讲给她听。傻样儿，这不是妥妥的男方的问题吗？女方在婚前认清这个人也是个好事儿，这跟她买车还是买房无关，主要是这件事是男方事先答应好的，是他们结婚的先决条件。所以男方反悔就是违约，男方违约在先，女方退婚合情合理。房是2个人住的，车是他一个人开的。而且这不仅仅是一套房的问题，往深了想一想，他们不买房的话住哪儿？还不是住男方家里，男的能干这事儿，想必他父母也是拎不清的。那你想想，到时候女方还有好日子过没有？我跟他讲这么多，真的都是为了他好。看他这听风就是雨的性子，我是真怕他以后被男人骗。本以为我说的已经够明白了，侯心怡再怎么也能听进去一些，没想到他的反应着实是让我无语了。他瞪着我，反驳道，那凭什么必须男的买房呢？男女平等，凭什么男的结婚要付出车子和房子，女的直接坐享其成呢？说实话，我现在有点不太想理他了，但他看起来实在太欠了，我不对回去总觉得憋了一口气。我的声音忍不住扬了几分，回怼道，坐享其成？车子房子写的是女人的名字吗？男人婚前买的房在法律上就是他自己的呀，女人占不了他的便宜。买不买房是他的自由，但女人选不选择他也是女人的自由。表妹撇了撇嘴，说白了就是物质而已。如果女的真正爱一个男人的话，是绝对不可能跟他要车要房的，只会巴不得早点嫁给他。反正如果我以后有了真正喜欢的男孩，一定不会舍得跟他要车要房的。男孩子赚钱养家已经够辛苦的了，我一定会尽可能的帮他分担。他嘟了嘟嘴，眼里写满了高傲。我想这一刻他应该觉得自己是世界上最善解人意的女孩了吧。他一定觉得自己高风亮节，淡泊名利，跟我们这些满身铜锈味的女人都不一样吧。话不投机半句多，既然他执意这么想，我也没必要再跟他多说什么了，反正说了也没用。我只点了点头，微笑道，你开心就好。我当时并没把他的话太放在心上，我当时以为表妹那么说只是因为年纪小，经历的事太少而已，等他长大了，也许思想就会有所改变。没想到几年过去，他不但没改，反而变本加厉了。之前他只是在我面前说了他自己的看法，现在却在家族群里直接骂起了自己的亲姑姑，
语气尖酸又刻薄，丝毫不留情面。他现在的样子，着实是让人不喜。对于这种人，最好的办法就是远离，因为他的脑回路不太正常，不一定你哪句话不对他的心思，就会把他惹毛了，然后导致引火烧身。人人都是趋利避害的，不仅我这么想，我们所有的亲戚大概都是这么想的。自从上次家族群事件之后，大家都默默地跟表妹保持起了距离，没人再主动跟她说过话。再一次收到表妹的消息，还是在半年后。当时我跟我谈了4年的男朋友准备谈婚论嫁了，两家父母一起吃了个饭，商量了一下订婚的事宜。表妹得知了这个消息，又联系上了我。她问道：听说你准备订婚了？我不太想理她，只敷衍道：她又问道：你打算要多少彩礼？我就知道。说实话，这个问题挺冒犯的，哪有人一上来就问这么敏感的话题的？而且我跟他的关系又并不好，他不觉得自己这么问很不礼貌吗？我并不想把实话告诉他，我才不想再听他跟我叨叨什么男女平等那一套。于是我只回答道：不好意思，不方便透露。表妹却发来一个偷笑的表情，然后说道：我就知道你不好意思说，也是一下子跟男方开口要10万彩礼，哥我也嫌丢人。我下意识的质问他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丢什么人？侯心怡，你把话说明白。表妹阴阳怪气道，还不丢人吗？大姐，现在都21世纪了，男女平等，你还跟男的要这么多彩礼，难道不嫌丢人吗？你爸妈这样卖女儿，你就不怕结婚后被男方看不起吗？听完，我只觉得自己头顶有一股无名火，蹭蹭蹭的往上冒，我打字的手都气得有些发抖。卖女儿？彩礼他们1分钱不要，通通让我带回到我们的小家，而且他们还给了我10万陪嫁，怎么就卖女儿了？本以为这样就能堵住表妹的嘴，可听我说完之后，表妹更得意了。她语气尖酸的说道：带回到小家，说的倒是好听，无论是彩礼还是陪嫁，还不都是在你的名下吗？到头来男方亏了10万，你赚了20万，你这算盘打得可真是精明。我算是听明白了，无论我说什么，他都会想尽办法反驳我，跟这种人实在没什么交流的意义。想了想，我问道：那你以后结婚准备要多少彩礼？表妹趾高气扬的说道：庸俗，我跟你们这种物质的女人不一样，我才不舍得跟我以后的老公要什么彩礼呢，只要他出9块钱领个证就好。蛮搞笑的。我挑了挑眉，回复道：贱卖就不是卖了吗？你只是卖的比较便宜而已。算了，不跟你说了，我身价10万，跟身价9块钱的你聊天显得有点掉价。说完，我就直接拉黑了他。我的时间很宝贵，他不值得我浪费时间。1个月后，我的订婚宴上，他不请自来，我就不明白了，明明之前关系都闹得那么僵了，为什么他还好意思参加我的订婚宴？但看到他进了我房间之后，我才明白，原来他这是在记恨我，所以铁了心的想压我的风头呢。明明是我的订婚宴，他却穿的比我还要隆重。我只穿了一身简单的香槟色旗袍，他则穿了重工的纯白色公主裙，不知道的大概还以为她才是今天的女主角。我皱了皱眉，攥着陆恒的手紧了几分。陆恒本来就长得清秀俊朗，今天更是好好捯饬了一番，一身剪裁得体的米白色休闲西服穿在身上，更添了几分气质。看到陆恒，表妹的眼睛明显亮了，她一改之前咄咄逼人的态度，做出一副天真活泼的样子，热络的走上前跟我套近乎。姐姐，听说你今天订婚，我特地来替你把关。虽然是在跟我说话，但她的眼睛却止不住的往陆恒身上瞟。她看着陆恒娇笑道：这就是陆恒哥哥吧？啧，姐姐，你命也太好了吧？怎么带回来的每一个男生都这么帅？帅就算了，还都愿意给你花钱，10万彩礼说给就给。说完，他装模作样的叹了一口气。唉，不像我认为男女平等，连1分钱彩礼都不要，却到现在都还母胎单身，可以说是很典型的绿茶语录了。我就在大学时谈过一个对象，而且谈了没几个月就掰了，
在侯心怡嘴里倒像是我有1800个前男友似的。他企图用我的浪荡、拜金来衬托他的纯洁、通情达理。他的手段很高明，可惜却用错了人。毕竟陆恒是个顶级恋爱脑，压根不会吃他这一套。听完表妹的话，陆恒皱了皱眉。见状，表妹以为自己的离间成功了，微不可察的扬了扬嘴角，表面上却做出一副善解人意的样子，劝道：陆恒哥哥，你不会是生姐姐的气了吧？你别怪姐姐，她虽然……陆恒冷着脸打断了他的话，反问道：我生小云的气干嘛？倒是你为什么要针对我？表妹懵了，她结结巴巴的问道：我针对你干嘛？陆恒冷哼一声：你刚刚说什么10万彩礼说给就给，难道不是在阴阳怪气我给小云的彩礼太少吗？你还说小云的前男友很帅，对她很好，是不是她前男友派你来挑拨离间的？想让小云回忆起他的好，好让他把小云抢过去？你好恶毒的心思。噗嗤，陆恒的脑回路还真是与众不同。不过也不奇怪，他一直都想给我最好的，生怕亏待了我。他给我花钱从不吝啬，要不是我告诉他我们这儿的习俗是男方给了多少彩礼，女方就要回多少嫁妆，他也不至于只给10万彩礼。因为他觉得10万彩礼并不多，所以才会把表妹的奉承当成讽刺。陆恒眼神锋利，目光冰冷如刀，吓得表妹忙是摆了摆手，解释道：不是，我不是这意思，我跟姐姐的前男友压根不认识，怎么会帮他说话？而且我也没有嘲讽的意思，10万彩礼我觉得已经很多了，姐姐要的这个数目已经算是多很多了，我甚至都不要彩礼。陆恒这才松了一口气，他看着侯心怡的脸，冷然说道：不认识就好，不过你有一点说的是对的，你长成这样确实不应该要什么彩礼。果然，直男专嗑绿茶。他这句话把侯心怡气得不轻，但是侯心怡又不敢对他你了半天，最后一甩袖子气跑了。因为跑得太快，出门的时候还差点被门槛绊了一个跟头。虽然没摔倒，但她裙子上的纱却被勾得脱了丝，显得更加滑稽了。我差点没忍住笑出声。虽然我已经把表妹的联系方式拉黑了，但大数据还是让我重新遇到了她。不久后，我在网上刷到了一篇帖子，题目是我是女的，但我也支持男女平等。好熟悉的感觉。我点进去之后，发现更熟悉了。帖子的内容写道：我是女的，但我支持男女平等，我呼吁零彩礼 AA 制，因为男孩子也值得被爱。男孩子也是他们父母的宝贝，凭什么他们就要承受那么重的担子呢？凭什么女生就可以坐享其成呢？男孩子们也曾有过梦想，他们年少时期的梦想或是当电竞选手，或是赛车手，或是职业球员，但他们长大后的梦想却通通变成了买车买房、攒彩礼、赚钱养老婆孩子。这何尝不是一种残忍呢？希望所有男孩子都能找到真正爱他们的另一半。我鬼使神差地点开了他的主页，果然 IP 跟我一样，头像也是侯心怡最喜欢的那个动漫人物，他之前的帖子里还发过姥姥做的点心，再配上这熟悉的文字，已经可以确定是他了。我饶有兴趣的翻了翻他的评论区，果然大部分都是对他的。我知道你，媚男姐，上学媚男同学，上班媚男同事，上网媚男网友，媚男就是你全部的人生信条。是，什么都怪女人，自己没本事完成梦想，又买不起车房，都是他要娶的那个女人的错。梦想跟买车买房也不冲突啊。电竞、赛车手、球员，这些人都是年少成名，到了结婚的年纪，说不定下半辈子的生活费都赚出来了，哪还愁买不起房啊？谁拦着他追梦了吗？那就祝你找到一个愿意跟你 AA 制不出彩礼的另一半吧，你一定要好好珍惜他呀。当然，除了这些骂他的人以外，还有少数支持他的，这些人基本都是男生。小姐姐，你说的太好了，感动，你真是说到我的心声了。像你这么善解人意的好女孩不多了。唉，要是我女朋友也能像你这么想就好了。侯心怡并没有回复那些骂她的评论，却把那些夸她的评论都点赞了一遍。不但点赞了，她还一一回复了他们，语气极为温柔。看来她很享受这些男人的追捧。
不仅如此，有人在评论区问她有没有男朋友，侯心怡说自己母胎单身，二人还加了联系方式。我点开那人的主页一看，是个几次相亲都不成功，还骂相亲对象是捞女的，而他所谓的捞，也只不过是请女生吃了个安格斯厚牛堡而已。这俩人真是天作之合，我感觉事情变得越来越有意思了。舅妈很是高兴，她说她女儿现在很受欢迎，有好几个男生都想追她女儿，她女儿都不知道选哪个了。那能不受欢迎吗？毕竟免费的东西谁不喜欢？见大家没什么反应，舅妈又说道，那几个小伙子一个比一个优秀，有的是程序员，有的是大老板，有的是公司经理，一个月赚的比云云她对象还多哩。他们一个个的都抢着让心怡嫁给他。我笑笑不说话。陆恒的薪资我妈是刻意往低了报的，怕说实话会引起麻烦。而且就算侯心怡的追求者赚得多又如何，也不见得侯心怡能花得到一分钱。毕竟是侯心怡自己提出来的零彩礼和 AA 制，不是吗？舅妈炫耀完没几天，就听说侯心怡谈恋爱了。对方就是我之前在评论区看到的那个安格斯厚牛堡。据说他叫罗刚，职业是个项目经理，月入2万。为了抓住这个金龟婿，二人飞速订了婚。可能是想在我面前显摆一下，表妹也邀请我去参加了他们的订婚宴。订婚宴上，有亲戚问舅妈，这个小伙子这么优秀，一定准备给心怡不少彩礼吧？舅妈眉开眼笑，可能是比小云男朋友给的多一点吧，给多给少我也没要求，只要两个孩子过得好就行。只是他还没说完，罗刚的脸色就沉下来了。他戒备的看向侯心怡，你不是说你不要彩礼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他的话音落下之后，所有人都瞬间安静了下来。舅妈被当场打脸，刚刚吹的牛瞬间成了笑话，一脸震惊的看着罗刚和侯心怡。亲戚们早就被舅妈炫耀烦了，现在都在一脸兴奋的看戏。侯心怡的脸上写满了尴尬，她忙跟舅妈解释，妈，是这样的，因为我们都想靠自己，不想啃老，不想让双方父母为了凑彩礼嫁妆而掏空自己的钱包，所以我跟罗刚商量好了，不要彩礼。罗刚的脸色这才舒展开了。舅妈虽然还是不高兴，但毕竟现在都已经订婚了，碍于面子，她也着实不好说什么。她只能强颜欢笑道，你这孩子，爸妈的东西以后不都是你的，还学会帮你爸妈省钱了。罢了，既然你都决定好了，那我也没什么意见，只要你自己能过得幸福就行。再说了，小刚这么有本事，要不要彩礼也无所谓。舅妈大概想的是，毕竟罗刚工资高，侯心怡就算不要彩礼以后也能过得好。但她可能又要失望了，因为侯心怡事先答应的可不只是零彩礼，还有 AA 制呢。这样一来，就算罗刚以后能月入10万，那也跟侯心怡没有半毛钱关系。不知道到了那个时候，舅妈还能不能笑得出来。侯心怡的动作很快，才3个月时间，她就走完了从认识到谈恋爱到订婚再到怀孕和结婚的全部流程。她跟罗刚都挺着急的，一个是为了抓住一个条件好的优质男友，从而打我的脸，一个是可能是觉得好不容易找到了个傻的，便宜又好骗，所以生怕煮熟的鸭子跑了。总之，他俩在查出怀孕之后就光速结婚了。刚结婚的时候，表妹确实幸福过一段时间。那段时间，她总在家族群炫耀她老公对她有多么好，比如给她做饭、接她下班、帮她洗脚等，都是一些不花钱但比较能刷好感的小事，却把侯心怡感动得不轻。她一边炫耀，一边还不忘拉踩我跟小姨。我就说吧，只有你自己看得起自己，男人才能看得起你。女人一定要独立，因为我有自己的事业，我不要彩礼，也不强迫他负责我跟肚子里孩子的生活费，所以才会得到他100%的尊重和爱护，他才会真心对我好。有些人自己好好反思反思吧，毕竟一段不平等的感情是走不长远的。小姨被气得不轻，她私信我，语气愤愤地说道，气死我了，我真想把他的嘴给撕烂。我笑着安慰他，别急，天欲其亡，必令其狂，他很快就会自食恶果的。没想到他的恶果比我预料的来得更快。
侯心怡怀孕6个月的时候，因为身上见了红，医生让卧床养胎，她只好把工作给辞了。她辞职之后，她跟罗刚的矛盾就开始出现了。由于没有彩礼和嫁妆，再加上她也没什么存款，她的日子很快就捉襟见肘了。有一次我去逛超市，恰好碰到她跟她老公在吵架。她大着肚子，推着购物车，购物车里基本都是打折的水果蔬菜，外加一些便宜的生活用品，以及米面之类的粮食。她小心翼翼地问，我的钱因为怀孕已经花的差不多了，这次能不能你来付钱？罗刚脸上写满了不耐烦，他冷笑一声，说道，狐狸尾巴露出来了。结婚之前说好了 AA 制，这还不到1年呢，就迫不及待的想花我的钱了，还独立女性呢，我看你跟那些捞女也没什么两样。侯心怡瞪大了眼睛，她不可置信地说，我没有，你怎么能这么想我？我这是真的没钱了，不然我怎么会跟你开这个口？罗刚翻了个白眼，没钱找你妈要，找你亲戚借，反正别跟我要。说好了 AA 制，你别想改。侯心怡都快哭了，她委屈的争辩道，罗刚，我肚子里怀的是你的孩子，你连100块钱都要跟我计较吗？再说了，就算 AA 制，之前产检的费用我也没找你 A 呢，你现在跟我计较这些？听他说完，罗刚的眼神更轻蔑了，他嘲讽道，孩子是给我生的，难道不是给你自己生的？侯心怡，怎么连你也学会生孩子警告那一套了？哪个女人都得生孩子，生孩子不是你跟我要钱的理由。至于产检，你给你自己做检查，凭什么让我付费？最后，他在手机上摆弄了一会儿，然后说道，该我 A 的那51.3块，我发给你了，我希望从此以后你再也别开这个口。然后便头也不回的走了，留侯心怡一个人在原地发懵。他当初在家族群射出的那一枚回旋镖，最终打到了他自己的身上，打得他措手不及。这时，他身后一个男人催他，好了没？你到底接不接呀？一群人排着队呢。侯心怡忙开口道歉，态度低到了尘埃里，看起来十分的卑微。我并没有上去帮他，毕竟我不是圣人，没办法放下芥蒂，对曾经伤害过我的人施以援手。更何况以侯心怡的心态，我去帮他反而会让他觉得我是在看他笑话，是在嘲笑他，说不定还会给我带来麻烦。所以趁侯心怡还没看见我，我默默的转身走了，假装自己压根没有来过。侯心怡消停了。自从那件事之后，侯心怡便再也没在家族群里秀过恩爱。她又消停了一阵子，直到3个月后，侯心怡到了预产期。因为侯心怡家里压根没有车，所以最后舅妈还是拜托我送侯心怡去的医院。侯心怡在医院待产的时候，罗刚和他妈还有我家这边的亲戚们都来了。等了大概1个小时后，一个护士从产房走了出来，问道，产妇目前已经快开到3指了，你们要不要给产妇打无痛？打的话就在这里签个字。舅妈忙把文件接了过去。我们打，当然打，小刚你快过来签字。可让他意外的是，罗刚并没有动。罗刚他妈在一旁嘟囔着嘴，说道，打什么无痛？那得多贵呀，非得浪费这钱干嘛？再说了，打这个对孩子也有影响，万一打完小孩傻了怎么办？医院也负不起这个责任啊，我们不打。罗刚没说话，算是默认了他妈的话。这时，产房里传出了侯心怡撕心裂肺的惨叫声，与落针可闻的楼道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舅妈一下子就哭了，你们咋能这样？我女儿还在里头受罪呢，你们连无痛也不愿意给她打。罗刚他妈露出一副骄横跋扈的神色，刻薄地说，哪个女人生孩子不疼啊？矫情。舅妈刚要崩溃，护士说道，你是产妇的妈妈对吧？你签也行，只要是直系亲属都行。听完这话，舅妈转悲为喜，忙在同意书上签上了自己的名字。罗刚跟他妈刚想拦，却被7大姑8大姨们统统按在了原地，让他们根本无法起身。虽然亲戚们之间有矛盾是不假，但在人命关天的时候，大家也万不会让自家人被外人欺负。见阻拦失败，罗刚摆烂了，行吧，你非要给侯心怡打无痛也行，但别让我 A 钱。我先说好，我只付顺产价格的1半，
剩下的你们自己出。舅妈震惊了，你什么意思？什么钱？罗刚笑了，像是听到了一个特别好玩的笑话一般。他反问道，你不知道吗？我跟侯心怡一直实行的是 AA 制啊，所有花销一人一半，他没跟你说吗？舅妈的眼泪立马落下来了，畜生，他现在在里面给你生孩子呢，半条命都要没了，你却在这儿跟他计较这点钱，你是人吗？罗刚他妈不高兴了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你再说我儿子一句试试。小姨刚生产完没2年，对侯心怡现在的苦楚有点感同身受。她犹豫了一会儿，最终决定站出来说几句公道话。她朝罗刚开口质问志，你知道女人生产要承受多大的痛苦吗？除了生产时的痛苦之外，她还可能会经历妊娠纹、侧切、产后漏尿、腹直肌分离，这些你又要怎么跟她罗刚却扑哧一声笑了。小姨没料到他会这个反应，有点摸不着头脑。你笑什么？半晌，罗刚才止住笑，然后开口，不是，你不觉得你为侯心怡开口说话很蠢吗？你知道侯心怡在背后是怎么说你的吗？他说你是个捞女，是个靠着子宫跟男人要钱的米虫。他说他最看不起你这种人了，你现在却替他说起话了，笑死我了。小姨的脸色刷了一下就白了，她再也没有了要替侯心怡出头的心思，而是收起了自己的同情心，改口说道，我还得给我宝宝喂奶，先走了。然后拿起自己的包就走了。罗刚没再理会，而是默默地掏出手机看起了搞笑视频，那鬼畜的笑声在产妇门口显得格外刺耳。不一会儿，大姨看不下去了，你老婆还在里面生产呢，你就一点都不担心吗？能不能把视频关掉？罗刚咧着的大嘴瞬间收住了，他不悦地说，你们到底有完没完？他长吸了一口气，关了视频，把双手抱在胸前，然后看着大姨的眼睛说道，你是侯心怡的大姑是吧？你又知道她是怎么说你的吗？她说你重男轻女，是太子妈，因为你让你闺女住北向的房间，让你儿子住南向的。她说你可能有恋子癖，高兴了不？大姨的脸色也一下子变白了，她慌张地解释道，那是我闺女自己选的，因为北卧私密性高，南次卧连通着阳台，她没安全感。跟重男轻女有什么关系？罗刚冷笑了一声，那你跟她说，反正她就是这么跟我说的。罗刚骂完大姨之后也没停下，而是以侯心怡的口吻把在座的亲戚们都骂了一遍。他说你天天就知道欺负儿媳妇，是雌竞。他说你闺女结婚要彩礼，是在卖闺女。他说你丁克就是自私，不知道为国家做贡献，没有责任感。最后他指着我，刚想开口，我却率先说道，我要彩礼，就也是个捞女呗。他愣了一下，随即点了点头，对，侯心怡说你也是个捞女，结个婚要了10万彩礼。他还说你男朋友眼瞎了才会看上你，你压根配不上你男朋友。我冷笑道，在他眼里可能只有他自己才配得上我男朋友吧，不然也不会在我订婚那天盛装来我房间，朝我男朋友咯咯的撒娇了。罗刚听完顿时皱起了眉头，咬牙切齿地说，这个贱人。然后又似乎想到了什么，还没看我，你知道还特意开车把侯心怡送医院，是嫌他膈应你没应够吗？那你比侯心怡的俩姑姑更蠢。我妈有些心虚，因为是她让我开车送侯心怡来医院的，她说侯心怡毕竟是她亲侄女，生死关头她不能不管。而我之所以答应过来，也不仅仅是因为我妈求我，而是为了让我妈能看清侯心怡的真面目，是时候让她对侯心怡彻底失望了。听完，我妈牵起我的手就要走，舅妈急了，你要去哪儿？你侄女年纪小不懂事，你非要跟她一般见识吗？我妈却再没惯着她，而是冷然道，年纪小？孩子都生了还年纪小吗？你闺女骂我卖女儿就算了，竟然还用那么可恶的字眼骂我闺女，还想抢我闺女男朋友，我可没有这样的侄女，以后咱们两家就别来往了。说完，我妈再也没给舅妈一个眼神，径直带着我离开了医院。自从罗刚把侯心怡的话全都抖出来之后，侯心怡就几乎众叛亲离了，没有人会再可怜她，
因为大家都觉得他活该。可笑的是，在他生完孩子之后，罗刚还一直坚持奉行他的 AA 制，不但把顺产的费用让侯心怡 A 了一半出来，就连他妈妈给孩子买的奶粉和尿不湿都要让侯心怡钱。至于月子中心，当然是没有的。按罗刚的意思，侯心怡养自己的身体是他的事，与自己无关，自己没理由负担她坐月子的费用。所以侯心怡坐月子是完全是舅妈照顾的，她的婆婆自始至终都没有出现。侯心怡终于后悔了。出了月子之后，她在网上又发了一篇帖子，老公不给彩礼，婚后又完全要求 AA 制，就连顺产的费用都让我 A 钱，月子里也不照顾我，我应该离婚吗？可她忘记了，互联网也是有记忆的，即使她把之前的那篇帖子隐藏了，但还是被有心人给扒了出来，把她之前帖子的截图原原本本的放了出来。一开始网友们还可怜她，但看完原帖之后，都觉得是她自作自受。于是网友们开始骂她 AA 制和零彩礼不都是你自己提出来的吗？既然如此，你就应该承担这个后果。呦呦呦，媚楠姐，你现在知道后悔了？早干啥去了？你俩锁死吧，千万别放出来祸害其他人。除了女的骂她，曾经支持过她的男的也骂她，因为他们觉得侯心怡的意志不坚定，反倒给那些支持男女平等的人抹黑。他们觉得这事儿一出，以后更没有女人愿意替男人发声了。这让侯心怡本就郁闷的心情现在更郁闷了。被骂了几百条后，她终于扛不住压力删了帖子，然后消耗跑路了。互联网再也不是她寻求认同感的平台了，反而成了她的噩梦。她成了一个怨妇。她开始整天在群里抱怨她老公不给她生活费，让他们母子俩的生活过得捉襟见肘，这日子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是个头。她过得比她当初看不起的小姨更惨。当初小姨的老公好歹还愿意给她生活费，只不过不太主动罢了，但侯心怡却是1分钱生活费都拿不到。而且小姨的生活也好起来了，她孩子已经上了幼儿园，她现在也在家附近找了一份清闲的工作，好歹是有自己的工资了。小姨的苦难已经结束了，而侯心怡的苦难才刚刚开始。在我跟陆恒的婚礼上，我再次见到了侯心怡，她比之前苍老了10岁，抱着孩子，眼里已经完全没有了光。再后来，侯心怡的婚姻出现了危机，因为她查她老公手机的时候，发现她老公给别的女人赚了好几次大额转账，加起来将近3万。被她发现的时候，她老公丝毫不慌。我转给他又怎么了？这是我的钱，说好的 AA 制你凭什么管我？我就乐意给他花，你受不了就离婚。她婆婆也在一边帮腔，就是大不了我儿子跟你离婚再找一个，反正我儿子娶你没花钱。罗刚附和道，对，离婚可以，小宝你不能带走，他是我儿子，离婚你得净身出户。最终侯心怡还是没有选择离婚，一是舍不得自己儿子，二是不甘心将自己辛苦经营的婚姻拱手让人，也不甘心自己曾经付出的一切都付诸东流。所以她死死的守着自己的婚姻，即使她老公并不是一个良人，即使她得不到任何好处，即使她的婚姻已经成了一个空壳，她骗自己说都是为了孩子，以此来掩饰她自己的懦弱。她字典中的男女平等渐渐因为时间而褪色，显露出了她的真容，男尊女卑。是的，在权力并不平等的时候，如果过分要求义务的平等，那就不是平等，而是一种更为严重的不公，是霸凌。侯心怡就是因为这种谬误而困住了自己的一生。